碰单，哎！来，让我们下班一起去团建。去吃什么？带你们去吃烧鸟，没吃过吧？烧鸟，马这样，单去啊？给我鸽子？我的妈的！有老硬，带你们吃老硬去。好，也吃不了，就把你吃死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那个创达义乌商贸城，他们家是属于这种柳东可越的啊。今天他们家在这边，创达义乌这边晚上还有不少夜市哦。他好像应该是在那边啊，在那边是烧 bird，the early bird catching swarm。我们今天算来的比较早的。Hello， 是我粉丝吗？哎呀，搞到粉丝价了。哇，它这个好爽。这是我们的原创产品，牛油果虾滑。我刚才看上去有点像虾滑的感觉啊。这基本上现在做烧鸟都在模仿这个。可以。哎，这是鳗鱼，就是当天现杀的，下午穿过之后晚上烤。你看这个肉质，烧鸟的招牌。提灯哦，第一下到了。那我们就点吧。你看你们想吃啥？那不甩开肉点吗？甩开肉点。甩开肉10斤点。给我们个单子吧，我们看一下好不好？这看起来真的都好好吃。我跟你讲，每一样我都想尝。我们约完以后，老板给我们搞了个这个东西。预定的客人都这样的吗？啊，不是特意给我搞了一个的。这个是预定的都会有的吗？对，预定的都有。哦呦，这个有点意思啊，老板很用心。来，坐吧。这个就是咱们今天晚上去点的东西。哇塞，这上面现上油的。对。哎，看着还挺新奇的。看上去又比较新鲜。对，这种在街边的这种烟火气十足，看着跟咱们平时吃的那种传统烧烤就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。它的新鲜程度也不一样，而且我们的串是每天保证自己现穿，卖不掉就扔掉，是我们的宗旨。我们今天晚上已经把肉串给上来了，第一份的话是牛肉，我的姑啊！你们闻到香味了吗？这就是烧鸟。你们刚才要吃鸽子吃鹌鹑的了，来，咱一人一个啊！谢谢老板。哎呀，不要这样的，来干杯啊！开心一天从吃肉开始。它肉好扎实，能吃到那种油脂就是冒出来的那种感觉。带点肥好吃。我觉得带肥肉好吃啊。带肥一口牙就。它是那种油香香的感觉，它不腻。能看到上面有一层油脂，比如在前面这块是一块肥的，然后后面的话基本上都是瘦肉，肉很扎实啊。就是撒在牛排上面的叫什么来？这个像辣椒一样那个。黑胡椒。哦，黑胡椒。这品质有点超标了，这是那个牛油果虾滑，哇，我好喜欢在这种路边，很舒服，非常舒服。哎，现在外面补热了，在这个创达门口，晚上属于比较安静的一条街。牛油果虾滑，我真的我还没吃过。哇，好顶哦，甜甜的，它的外表是属于那种甜甜的。哇，这不像是在外面吃烧烤摊能吃到的，完全不像。就那个五花肉啊，它这种小串子看着真的蛮爽的。而且我觉得他们家的肉有没有发现很厚实？口菇啊，一口一个菇啊。这是我大菇，它那个口菇上面就是你咬的时候会有一层水唧唧的那种感觉，很新鲜。我以前卖过口菇，我知道。这是那个五花肉，我的乖，这晚上刷这东西真受不了。我感觉你们现在在替我现在替你们尝一尝。这个好扎实，最扎实。他们家这种烤的炉子是那种摊的，会有一股摊香味，不是那种电烤炉。而且五花肉很多肥肉，但是不腻。它外表上面是属于那种很焦的那种感觉。然后这是那个鳗鱼，哇，给我噎里面，它上面像是刷了一层那种像果冻一样的浆在上面。然后这个鱼的话吃不到什么丝，目前没吃到。鱼肉还是属于比较嫩的，鱼肉真的还可以，吐司也可以。哎，它这里面好像是不是有夹心啊？哇塞，能看到热蒸汽吗？趁热吃还比较脆，蛮像的。你不喜欢吃面包吗？啊，蛮像的。鸡胸肉，哇，这上面撒的是啥？是紫苏叶，它有3层酱。里面是那个鸡胸肉，鸡胸肉吃起来不柴啊，但有一点，我觉得他们家这东西很用心在做。是的，确实。这是那个大虾，那虾子怪长的。这是我的手掌，那个虾。它这个虾肉挺紧实的，但是感觉盐没有放够，再放点盐，应该就更好了。烧鸟的特色啊，提灯啊，我的乖，4年蛋，越吃越完蛋啊！但是提灯是不是就像我们过年的时候提个小灯笼一样，一人搞一个，真的碰单，哎，来，它怪像的，讲实话，跟我想的不一样，我以为会是那种里面像硬硬的感觉，结果里面一咬全包制了一下。五花肉卷香菜，看一下耶！带你们宣狂野了。它这是五花肉，跟我们平时吃的那种培根的肉还不一样，就是应该是自己片的很薄的那种，然后把香菜包起来了。我一口3个罩不住，真罩不住。但有一讲，这个盐有点不稳，直剁实手是吧？这样在这边带同大家一起团建一下，我们男孩子是不是很快乐？快乐，必须快乐啊！下次在女同市区吃白米饭泡白开水啊！然后除了还没好吃个这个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啊，拜拜。